大家好哈，我是梁老师。这一次呢，特别是在我们的课程当中啊，有教各位在做一个到社区或者到一个景点做的一个营销宣导的一个短的这个影片，它包含我们的策划有4项，那一个主题有4个单位。那在因为我们在礼拜五上课，那很多同学有的时候会这个家里因为有事或者是临时有事没有办法来，所以这次呢，梁老师特别再把我们该做的一整套的，可能各位可能有听的零零散散，那这一次梁老师特别再把我们这一次要交的作业赶快再上传教大家。大家可以依样画葫的来做这个切短视频跟录还有制作。那之前呢，在我们的新数位平台上面已经有放了这个剪映的软体可以下载，下载以后下一步，OK 就可以装完了。那所以装完了以后，你打开它完全不需要任何的这个费用啊，而且它这个 Pro 版剪映的 Pro 版是免费的。那它有一些就希望你能够去使用它，然后将来买它的一些 VIP，有没有看到这边 VIP 的东西？然后它可以 charge 给你收一点费用。那这个软体是完全是免费的，然后还有一些右上角各位可以看到有一些教程，就是教学影片的意思，就教学影片的意思。那这些教学影片你自己看。那上一次呢，我复习一下，上一次有特别的讲到说，各位在期中考的部分呢，要交出一段的短视频。这个短视频怎么做呢？那老师很快的再跟各位复习一下哈。那上次老师就是做这个短，简单讲呢，就是老师去了一个叫做云林县古坑的 TGC 的咖啡庄园。在这个咖啡庄园里面呢，就找到了有一些素材，那这个我就剪了一片的这个影片，然后分别就是长这样子啊，那一步一步做出来。那老师这次很快的有一些动作的部分呢、就很快的帮大家带一下。好，那左上角的这一块呢，最主要的就是我们 source 来源，就是有哪些素材，有哪些东西可以给我们，不管是音，或者是电，或者是我们的贴纸，或者是一些要不要上字幕，要不要中间有一些特别的影片的里面会有一些滤镜，怎么做？那会在这个地方在这边。那这边所有的都是来源，那这个地方呢，就是试看的播放器，那就是试看一下，哎，它这来到这里个有没有 OK 啊？是台湾咖啡的它这个原乡，状况有没有就是好啊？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那它的状况，这 TGC，个能不台湾 能 Good 有 Coffee，效果？最好的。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台湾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有一些咖啡留在这个地方。那就是这个东西，等一下我会讲快的。这边就是 source 的部分，那这边就是播放器试播，也就是这里你看走到哪边，它就是在哪一个位置，从上下看。对了，好，那在这个地方呢，在右边呢会有些参数，包含这些文本用到的这些的，会有一些参数。各位请看，随便有个点一下，就是字幕的一些参数，字大小、颜色，还有长句、间距对齐的方式大概怎么样，那就选到它就会有不同的参数点一下，它就会有不同的参数会显示出来，你看到底要放快、放慢还是位置怎么样都可以。好，这个部分就是上面3个，左边这个是来源，中间这个是试看编辑起来结果怎么样？那右边呢就是调整一些参数。
那最下面的这一行这个地方呢，最主要的就是你编辑的画面，中间有一杠最粗的这一杠呢，就叫做时间轴。那我们比如说去某个地方拍摄了一个影片，那我们可以点一下。那老师呢，就是先有几个来把它组成。第一个是这一段是我自己拍的，在现场用手机拍的一个影片。那我把有一些我吃螺丝的地方，还有没有讲清楚的地方，就把它剪掉，或者 NG 的地方就把它剪掉啊，剪掉。就这一段是我们的影片，这个呢也是一段小影片，也是一段影片，也就是跟前面那一段中间有一个叫做吃螺丝的地方，我就把它剪掉了，那后面就接上去。好，这第三个呢，就是这个地方呢，就是一张照片大家可以看到是一张照片，但是你看这些照片的时候其实是一张照片，看从这边转场过去，它好像是在动的，它就是个照片，左滑到右边，右边滑到左边，然后这边是上下分镜的部分在这边上下分镜部分，下面是我的影片，上面是我当时拍他冲咖啡的时候的照片，然后再来就是这边的一些照片，再来这也是照片，这一段是影片，这一段是影片，sorry，然后再来回到这一段呢，就是一个照片，它就可以从小到大播放。那这一次呢，来请各位看一下，那我把有一些的照片呢，从这个影片从这里按着拉拖到这里放掉，它就呈现出来这个东西了。那同样的从这里按着第二段按着拉到这边放掉，它就会接到这里了。然后在这个地方呢，就是中间有一些我把它剪出来在这边。好，那所以呢，回到这边就是这一段会动，这一段是会动，这一段会动，是我上他们的那个这个咖啡庄园现场拍的。所以拍的怎么样呢？各位可以看一下从头到尾看一次。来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就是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TGC， 台湾 Good Coffee， 最好的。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台湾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有一些咖啡留在这个地方。这个是当时我去到这个环境里面，就刚好我们团队去做设计。然后这个是咖啡庄园，咖啡成熟了有一个时间序列，咖啡然后再去做烘焙的技术，然后最后呢泡出来，然后在下面这个呢就泡出来的一个结果，现场飘香日本然后这个地方最后大家有空一定要来，大家一定要来台湾 Good Coffee， 做台湾 Good Coffee。OK， 那包含有一些转场的部分，那大家请看一下，在这个地方呢，就是这一段跟这一段是影片，各位也可以做看看那其他的部分呢，比如说这边也有，这边是照片，有没有？其实它就是一张照片，有没有？我们从这边开始转场完了以后，它是一张照片，有没有？就是这张照片从左边跑到右边，然后这一张呢是从右边又跑到左边，就是这个，右边又跑到左边，这张照片。所以呢，它的画面是非常漂亮的好，来我们看一下从这个地方开始我们刚从这个地方开始，它这边呢左上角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游标，这个第一个叫做分割，意思就是说这个把它按着就切下去了假设我把这个地方，我这个游标假设就放在这个地方，中间就放在这个地方，按切下去，这个时候这一段就会跑掉，
对啊，就会跑掉。所以呢，接下去但是你没有把它移动，它是没有什么破绽的。机系，台湾 Good Coffee 没有破绽如果你要移动的话，它就可以移动到后面去。好，那现在老师教各位的部分，请各位先把你的影片拉到这个位置，拉出来，中间就有几张照片，比如说你的主题就是执法妈祖宫，或者是我们的这个虎尾老街有几个好玩的地方，大概把它综合起来，现场去拍照，按着拉放到后面去，按着拉放到这个里面去，它就会慢慢的接上。接上完了以后啊，你也可以让这一个时间能够拖长拖短，看一下这样子的话，它这时间就变长了。可以看一下哦，在这个地方 Good Coffee 变得非常长，有没有？一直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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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跑。那这边呢，就要点它，可以让它缩短，对不对？看一直很长，那这实在是没有必要，所以我就把它缩短。每一个都会让各位到这边结束。那所以你按着拉到这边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用这个去调整它的有没有出现一个中间一条线，右边跟左边都有这个大于小于的这个记号，你就可以拖动它动它时间就变短，大概是这样，都可以去移动它，变成多少时间的长度这边呢，就是你可以安排我总共要这边大概到1分钟，大概在50秒左右，55秒、56秒左右结束。那大概就是一个短视频，从这边开始跑。好，那现在呢，老师要教各位的是第一个音的分离，声音的分离。这个地方啊，当时如果你从这边拉到这里的时候，会出现一个这个有一片的这个地方。这个时候啊，老师为什么会跟各位不一样？是因为我把这里一片一片的这些声音把它拉出来了，独立出来变成一条音轨，第二条音轨，第一条音轨就是他讲话，就是我在讲话，第二个音轨也是我在讲话，第三条音轨也是我在讲话。那这个中间呢是刚好是有什么咖啡嘟嘟嘟嘟嘟滴进去的声音，它也会有声音。所以你拉进照片，照片不会有声音，但是你影片里会有声音。那怎么样独立出来呢？这个地方啊，当时就有出现了一个声音分离的部分这边你按右键就会出现一个这个声音分离这边现在是还原音频，因为我已经把它拉出来了，就在这个地方它就有声音影音分离，这边有个键就是这个它分离出来你就按着拉就出来，那它的声音就是一个音轨，这个音轨再加这个音轨加这个音轨加这个音轨，好咯，那现在呢讲到了音轨，在这个地方你也可以独立的让它重新再 play 一次讲话。来到这里，那在讲话台湾咖啡的原乡，这个地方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TGC， 台湾 Good Coffee， 这是原最有增加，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量。台湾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有一些咖啡减少，在这个地方。那这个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加了一个配音。这个配音在哪儿呢？配音呢，它又不能比我们的讲话的声音大声，那就听不清楚我们到底在讲什么，所以稍微小声一点点。这个地方声音在哪里？音频在音频这里，如果你连上网络啊，这个地方就有一些音乐素材，你也可以找一些特别的一些歌曲啦，声音那这边呢，
你随便点，它就会出现音乐，它就开始放给就是温柔的微风，然后你就可以听到它的声音，你觉得怎么样？好的话，按着拉就到这边，按着这个拉动就到这边。好，到时候你再用你的电脑，再把这个声音一起播放出来，你来调这个声音多一点点，你讲话的声音大一点点，好，然后这个声音呢，小一点点，有没有？那你自己调整一下，看看它的声音的音律不会抢过你讲话的音律，那就 OK 了。同样的这边也是，这边也可以调整你的声音的大小这里因为我这个地方走路的时候没讲什么话，所以也不要。那再来这里呢，刚好是冲咖啡的声音，点一下，冲咖啡的声音，它的声音的亮度怎么样？看看声音的效果。再来，在这边声音的效果怎么样？好，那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调整它的大小声，用这一个键来做大小声的调整，大小声的调整。那再来呢，就是大小声的调整，你调整平衡了以后，怎么放？就从这里开始放，用 play 这里，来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就是台湾是 TGC， 台湾 Good Coffee， 最好的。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台湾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有一些咖啡留在这个地方。好，所以就回到这里这两个声音你可以去调整，大概在我们人声的声音，你介绍人声声音稍微大一点点，然后你背景的音乐呢稍微小一点点，不一定是-16不一定你自己看一下你的声音生态的声的一个平衡怎么样，不要盖过你的声音，你讲话的声音讲得清楚明白就可以了。好，就是讲到了这两个，就是音轨，音轨，那你也可以加，比如说它其他的音轨，那就会比较冒一点点。那比如说按着拉，再放到这边，那我可以选择一下，比如说我这个不想让它发出声音，我就把它关了，那我就听一下现在是这个声音跟我讲话的声音你就可以用这个去把它关掉，然后用 play 看看。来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这样的话最好的咖啡就是 TGC， 台湾 Good Coffee， 是最好的。然后这边就是我们台湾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有一些咖啡留在这个地方。就往这样子。也有不同的感受，刚刚是吹口哨的声音这个是 Happy People 快乐。因为大家的影片一定要来古柯台湾 Good Coffee。好，比如说这个地方之前老师也有在课堂上讲过，它的结尾你的声音的断点要断到4/4的节拍的结束，对不对？那所以呢，因为我的影片没有办法，影片可以长短，这些字可以拉长拉短没有问题，可是我的音乐是没有办法拉长拉短的。你看刚刚这一边的音乐到这里，它是一个小断点，它是一个小断点，咚咚咚咚咚就结束了嘛，就这样。好，那它是一个小断点，但是现在老师要教各位的是
把这个关掉，再把这个打开。它这个时间点，我必须要找到它这个节拍的4/4结束。大概就在这里。好，那所以就回到这边，那我就必须要做一个什么事情呢？在这边是不是做一个剪断，还有右边去除掉？所以呢，在这一个位置地方，我就点一下，后面我就剪掉了，我就不要了。但是呢，现在我就想要把这一个好好的结束，那也可这个东西，因为我在讲话，也没有办法变快变慢，于是乎我可以把这个地方可以加长，加到最后，加到这个断点，那到最后呢，这个地方就可以慢慢的做一个结束。啊，你看一下，这个做一个转场完了以后，古坑台湾 Good Coffee。就这样结束，所以声音刚好到了一个小断点，那这个地方呢就可以，比如说我这个，比如说我现在这个不要了啊，轨道的部分啊可以不要了，到时候按 Delete 就剪掉了，就没有了，那你等一下还要再要的话，你就还要再去找，对了，那好嘞，那回到这边，我这个就把这个加长就后面顶完。就刚好到一个断点。好，那你看一下哦，在上面的部分，这个音效的部分啊，那刚刚开始一进去的时候就开始唱歌，会有点奇怪。看一下，看哦，一开始就开始唱歌。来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就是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TGC， 台湾 Good Coffee。那如果说我们这样子的话，我希望那声音慢慢的渐入，慢慢的淡入的时长就把它拉。大家请看到这边哈，这边就会出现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形，有没有？有一个楔形的出现，有没有？慢慢的出现。那同样的2秒钟，慢慢声音出现。同样的结束的部分呢，我也让它2秒钟，这个地方就会出现这个。当然你在这边拉也可以啦哈。也可以的哈，大概就是这样子。那你声音就不会很突然的蹦动出来这样子。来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声音就是台湾最好的慢慢的听。同样的到这个地方也慢慢的，对吗？就这样，那就结束了，就很漂亮。好，那现在呢，刚刚讲到了这个跟这个声音已经讲完了。再来是上面的这一半啊，也就是比如说要贴一些小贴纸，那这个是老师之前上课就是现场做的啊，现场做的。那现场做的小贴纸，你看一下哈，这个就是在我们这边有一些小贴纸，这个贴纸啊就可以出现在哪边呢？简单讲呢，刚开始来到这里会出现台湾咖啡的原乡。这个东西是字，就是叫做台湾古坑乡的定点，在这个地方。这个定点是在哪里的？就是这个东西啊，在这个上面里面有一些小贴纸里面可以看得到有些这些啦，各位可以使用。那如果说如果各位看到这个左上角有个叫做 VIP 的，简单讲呢，它就是要你付钱这个地方。当你导出的时候，他就要你付钱，不急，没有关系。那个我们用的都不用钱，你选那些那个不用钱的，绝对够你用了，绝对够你用。不要用 VIP 的，不用，你用这些老师就是用类似这一种的出现，按着拉到这边，按着拉就拉到这边，就出现了。那它就会出现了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地标。那你看一下哦，什么时候会出现嘞？那我把它放这儿，把这个地方跑到这儿，这个就会出现了，那就出现这个。但是重点来了，我要放在什么地方啊？
没关系，这边是可以编辑动的，变大变小，然后旋转啊都可以用，然后放在什么地方，然后什么时候出现？哦，在这个时候出现，这个时候再过一点点时间的时候出现。再来呢，我可以拉到什么地方？比如说我拉到这里，出现了这么长的时间，在这里，这里，我看到，哎，不见了，好，OK，就这个意思。啊，这个地方呢，你不要的话就留，不要的话我就把它删掉。所以这边呢，这个黄色、明黄色的部分都是贴纸，啊，都是贴纸。你看一下老师贴了些什么？看哦，从刚开始的时候，这个地方上面有一张贴纸，这里有一张贴纸，啊，告诉你在地标在哪边。那这个咖啡色的，就是我们的字幕，就是我们的字幕，或者是只是文字，OK，然后文字按着把它拉上去，然后位置调整一下，就放到这里，其实也是一样啦。OK，啊，古坑箱哦，类似这样子放上去，然后我先讲贴纸啊，贴纸的部分呢，你看它跑，咖啡的跑到原乡哪里呢？就是跑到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TGC，台湾 Good Coffee，哎，最好的。然后这边就跑到这里的时候，它就贴纸就不见了，有没有？有没有？从这里开始，这个贴纸就不见了，就换成这个贴纸了。这个贴纸是谁嘞？就是一个这个，哎，这个是文字啊，然后这边呢有一个闪烁的，这个有个箭号是它，然后在这里呢会有个闪烁的，有没有星星啊，流光的部分？这里流光的部分啊，就贴在这里。那所以你看，从这个地方跑到这里，留在这个地方，你就带走。然后这边有粒粒相存啊，帮你看一下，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是我上面是一张照片，我照片呢就可以放大放小，放大缩小，哎，因为我要考虑它的版面的部分，所以我稍微大一点点，跟中间呐、中间就用这个文字，来顶住，其实是有一块黑色的，然后我就故意用这个台湾咖啡飘香，然后字大字小这边来编辑，好吗？大刚好顶到，刚好就变成一个边界了，啊，所以呢就可以这样子，看到这边，这边 play 马上又有音乐又有现场的它冲咖啡的声音，这样。啊，大家有空一定要来古坑台湾 Good Coffee。好，这边有一个 bug，就是你看到前面这边有出现这个，但是中间这一段，因为我时间要对着声音，我把这个照片显示的时间拉长，所以呢，同样的这个呢也要拉到跟下面一样对齐，他不会觉得很奇怪啦，哦。OK，跟下面对齐，这样才不会结束的时候才不会很齐。好，好，你看现在的部分就是它就会拉到这个结束，好，一起结，这样就可以了。这样还不够呢哈，所以还要再过来一点点，再过来一点，哎，就这样子。好，那所以呢，黄色的就叫做黄色的这些东西就叫做那个，哎，这个贴纸，在这边叫做贴纸，非常多的贴纸，可以也有这些东西。然后呢，再来呢，就是最后的这些文字的部分。
放上文字的部分呢、你看一下，假设我这边要加个叫做咖啡树，这就是咖啡树。这个时候呢，我可以在这个地方上一个文啊，默认文默认文本，然后就可以把这个字按着拉，放到这个地方，就是咖啡树啊，就这个，哎，就到这边。然后这个地方就看到了有没有？就是默认文本，默认文本，你打繁体字，它就是出现繁体。哎，这就有看到，这就是。然后呢，因为在白色的天空，它看的不是很清楚，那你往下看，它就有一些花字可以用，比如说这就是咖啡树，然后一个箭号下子，可以的。然后呢，你看一下，这就是咖啡树哦。然后你必须要往下指嘛，往下指的话就是要贴一个贴纸，有一个箭头，尽量不要选 VIP 的，VIP 要钱，那我就用这个按着，它就上去了。OK，那这个呢，按着拉到这里就可以了。它也是这一段，那就是这样，这就是结束，这样子。这样，那你可以写点点比较活泼一点点啊，这就是咖啡树，这里跑，跟这个是一样的。好，那你看一下，从这里开始跑，这样多了。哎，然后呢，这就是咖啡豆。那这边也可以加一个文字的文本，按着拉，这边放掉，这里到这里，这边写，这就是它。成熟，成熟。这就是成熟的咖啡豆。那如果跟刚刚一样呢，也就选用刚刚的花字，这个，这样，然后有一个箭号，就再拉长也没关系，对不对？这样，像不大一样的位置啊，所以呢，没关系，再用一个贴纸，贴的下来，看一下，从这边来。那这边也可以加一些文字，叫比如说烘焙的香味。烘焙的咖啡香，那我们也用刚刚的话，你选别的也可以的哦。然后加个贴纸赞，这样子啊，可以。啊，这边有很多的贴纸的素材，非常非常多，可以自己找看看。
然后这边赞或者什么也不的也可以，然后这边猫咪都可以，再看看，你一直往下拉，慢慢就会一直出来这样。然后这边有个爱心，好，嗯，电脑比较慢一点，往这拉，那从这里跑到这里，这样，稍微歪一点点，这样没了，就这样。所以你从这里跑到这里的时候呢，就会出现的这个。就有一些活泼的动感，对哈。那这边就是咖啡豆，那我再找一个什么赞，棒棒棒，还是光谱照好了，按着拉，放上去。那当然放在中间会有一点点怪怪的，这样子。那所以在你跑的时候，这些都是咖啡树，这边都是咖啡树，这边成熟的咖啡，烘焙的咖啡香。再暂停一下，稍微短了一点，那就比较完整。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你要再加字幕也 OK。然后现在就针对你的这些部分呢，这边就有一个字幕。字幕啊，你可以利用一个叫做识别字幕，然后按下去就可以识。但是这是 VIP 才有的功能。老师呢，因为字讲话很短呐、哦，所以老师就用自己打字，就用这个文本，然后一个贴上去。那贴上去了以后呢，你只要选一个，它就会把所有的这些你讲的话，通通都会出现，都在同一个位置。这边就是同一个位置，那也同一种形式做完。那所以你看一下，从头到尾 play 一下。到这里是台湾咖啡的原乡，有没有什么台湾最好的咖啡就是 T。然后看一下最后有没有什么问题，都没有问题的话，你要做最后会有封面。封面这个时候你点一下，点一下里面它就会出现很多帧，然后你自己去找一下，这里面有很多的很多的照片啊，会出现几个照片这样，然后你自己看一下，点一下，你第几帧的时候，你觉得很适合当你的全面的图像这样。好，那这边就是看嘛，点一下它就可以选到不同的，可以让你去做改变。好，啊，比如说红玉咖啡香，现在就是编辑就 OK 啦，这样这是完成。哟，它的那个台湾咖啡浓醇飘香，哎呀，就换设定就做完。那最后呢，哎，老师教到最后呢，啊，你看一下都没有问题的话，就很简单，这边有出现一个导出。如果你用到前面的一个叫做 VIP 功能，它这边就会出现 VIP 功能，然后要你付钱，那你就把它换掉就是了。然后就是标题，写一下标题，就是台湾飞
就存到这个子目，然后分辨率是1080，推荐这些都没有变。那你不用音频导出，它就粘在一起了。音频导出就是只有出来声音而已。那 GIF 导出也不用，那就按导出就可以了。导出里面呢，跑完了以后，它就会出现，那导出到你刚刚设定的那个子目录里面。那你看一看这样子 O 不 OK？ 可以的话，那就没问题。不行的话，你再来一次也没关系。有一些小 bug， 那个是常常会存在的。那如果你要放在西瓜视频的人不用嘛，不用就打开文件。你打开文件呢，你就可以看到看到我们的画面就有出现了什么东西嘞？刚刚的画面里面就出现了这个就是我们的影片，再加上一张 JPG 资料，它就会出现了一张 JPG 的照片一个 MP4 就做完了。也相当的简单，就回到这里，相当的简单，就关闭。这个呢就可以直接在每一次剪映里面，它就会出现那个媒体，如果你还要重新编辑，它会重新再把你叫出来，非常好用。也推荐这个软体给大家哈。看，今天的这个改过了，10月11号这边的这个影片然后我就把10月11号曾经做过的再做一个重新编辑，改变这样子。好，今天就教到这里哈，希望各位能够有所收获。下个礼拜我们在课堂上就会再见面。这一次呢，1月15号，让各位在家里再练习一下，再做一次